前天有妇人遭司机质疑没钱搭霸王车，直接将他载往市警六分局新兴派出所报警处理。记者邵新杰翻社分享，台南有名妇人的先生因案羁押在看守所，日前在台南高铁站附近搭计程车，急着赶往台南地院寻求免费法律辅助，突然才向司机表明身无盘缠，无法支付车资，遭质疑搭霸王车，将他载到市警六分局新兴派出所报案。原警见状自掏腰包一注妇人400元车资，以解燃眉之急，日后一定归还车资，妇人眼眶泛红致歉。新兴派出所张李永泰说，前天上午10时许，黄姓计程车司机到所报案称，车上一名中年妇人在台南高铁站附近拦车乘坐，表示要前往南区建平路，但途中该妇人才说身无盘缠，无法支付车资，他怀疑对方想搭霸王车，直接将人载到派出所报案。双方也为此争吵起来，警员李明如、黄伯祥关心询问，该妇人这才表明自己是大陆配偶，先生现羁押在看守所，在台无亲无故，他搭计程车至建平路，想到台南地院为先生寻求免费法律辅助，现在的他身上没钱，也无力付车资。李黄两警了解原委，得知妇人的困境，认为对方应不是故意坐霸王车，自掏腰包付清400元车资给计程车司机，一解燃眉之急，妇人再三致谢，眼眶泛红，称日后一定归还车资。分局长黄胜志得知同仁是名如亲，主动关怀弱势民众，并伸出援手表示嘉许。他说，警察工作除治安维护外，应以服务为导向，发挥同理心，对于为民服务不分大小事，尤其在民众惊惶无助的时候，更应适时给予协助。妇人感谢原警掏腰包一注400元车资，表示日后一定归还车资。记者邵新杰翻社分享，新兴派出所警员李明如、左黄伯祥关心妇人，得知没钱搭小黄有内情，自掏腰包付清计程车资，一解燃眉之急。记者邵新杰翻社分享。